这是一个普通的伐木工，但他有一个奇怪的习惯，那就是从不照相，即便是跟妻子结婚依旧如此，导致他们现在连张全家福都没有，只因为他曾经是叱咤风云的黑手党老大。这一天，约翰带着女儿小娜出门游玩，女儿偷偷的拍了一张照片，并将其发到了自己的社交媒体上面。这下完了，因为此时约翰的照片已经被上传到了数据库，面部识别系统不但确认了他的真实的身份，并且成功锁定了其所在的位置。这一天，约翰和他的弟弟正在干活，可不料中途机器却发生了一点小故障，于是将接女儿放学的任务交给了弟弟。当小娜放学回到家后，和母亲打了声招呼，便回到了楼上自己的卧室。随后他拿出了手机翻看自己的社交账号，可殊不知危险即将来临。此时2名杀手已经闯入他的家中，约翰的妻子还以为是自己的丈夫，没给2人反应的机会，杀手便手持铁棍对着2人一顿猛砸，并将这残忍的一幕用摄像机拍了下来。这时小娜听到楼下传来的惨叫声，眼前这一幕可把她吓坏了，小娜吓得转身就逃跑。而此时杀手却紧随其后追了上来，杀手掏出武器对着他连开数枪，而小娜却侥幸的逃了出来，她头也不回的向树林中拼命的逃跑。当杀手追出来时，小娜已经消失的无影无踪。另一边，约翰也终于结束了工作，准备驱车回家，可妻子和女儿的电话却始终无人接听。约翰瞬间有了一种不祥的预感，随后便驾驶着吉普车朝家里赶去。可当他推开家门后，眼前的这一幕却令他目瞪口呆。他看着妻子和弟弟的尸体，哽咽的说不出话来。而此时小娜也回到了家中，当看到平安无事的女儿后，约翰并没有说什么，而是直接抱起了小娜，并将其带上了车。他知道杀手一定不会善罢甘休，所以必须带着女儿赶紧离开这里。而此时的小娜却突然情绪失控，来不及向女儿解释，她只能快速的带着女儿离开这里。而另外一边，完成任务后的杀手回到了一栋豪华别墅中，并将录像交给了一个头发花白的老人。可当他看到了视频后，却愤怒地合上了电脑，因为死去的男人根本就不是他要找的目标对象约翰。与此同时，约翰带着女儿躲进了一处废弃房屋内，对着镜子剃掉了自己的胡须和头发。失去母亲后的小娜情绪已然失控，为了稳住女儿的情绪，约翰终于将这所有的一切都说了出来。他告诉女儿，在没遇到你母亲之前，自己曾是西西里黑手党家族的其中一员，但遇见你的母亲后，他便决定隐姓埋名，开始新的生活。而追杀他们的不是别人，正是自己曾经的仇家洛比安家族。听到这些后，小娜瞬间明白了一切，难怪父亲一直都不喜欢拍照。随后，约翰交给了女儿一部手机，并嘱咐她，除非是自己打过来的电话，否则绝对不要用它给任何人拨打电话。他让女儿乖乖的在这里等自己回来，交代完之后便驱车离开了这里。可小娜却将父亲的话抛之脑后，父亲前脚刚走，他就给自己的男友伊森拨去了电话，并将自己的位置告诉了对方。此时小娜对父亲的谎言怀恨在心，她只想快点的见到伊森，并带着自己离开。得知消息后，伊森骑着摩托立刻朝小娜的位置赶去，可没有想到的是，他们的通话已经被杀手监听，并且暴露了位置。与此同时，约翰却出现在了一个神秘老头的家中，随后死死地勒住他的脖子，将其放倒在地。老头正是替洛比安家族提供情报之人，而约翰此行的目的就是要问出2名杀手的姓名。得到想要的答案后，约翰毫不犹豫地将其带走。而此时小娜男友伊森已经赶到了这里，带走了小娜。可他们刚刚驶向公路，恰巧遇见了一辆汽车迎面向他们驶来，而来人正是洛比安家族派来了1名杀手。汽车迅速调转车头并追了上来。与此同时，当约翰赶回来时，却不见女儿的踪影，而桌子上只留下了一部手机以及门外摩托车留下的行驶痕迹。情急之下，他立刻驱车跟随着地上的痕迹一路追去。而此时2人驾驶着摩托车拼命逃命，杀手驱车在后面紧追不舍，并朝着2人不断的开枪射击。然而这时摩托被树干绊倒后，2人摔倒在地。此时杀手已经追了上来，杀手下车后直接一枪带走了伊森。但杀手并没有着急将其灭口，而是打算拿他当筹码，引蛇出洞。随后杀手将他的手脚捆住，塞进了后备箱里面。可当他上车后准备离开时，幸亏约翰及时赶了回来。约翰将他从车里拖出来就是一顿毒打。然而就在2人厮打的过程中，杀手却掏出了刀子捅向他的腹部。与此同时，小娜挣脱了绳子，从后备箱逃了出来。这时杀手趁机捡起了地上的手枪，就当他朝着约翰开枪时，小娜手拿棍子砸向杀手的脑袋。约翰见状后立刻起身扑了过来，他直接掰断杀手的胳膊，紧接着又捡起手枪。面对杀手的苦苦哀求，约翰并没有手软，而是让女儿转过身去，
眼前的一幕令小娜目瞪口呆。另一边，刺杀行动失败后，令老爷子愤怒不已。没想到赔了夫人又折兵，但从商的小儿子却劝父亲就此收手，他不想因为复仇而毁了自己的大好前途。老爷子抬手就给了他一个大逼兜。老爷子认为他应该亲手替死去的哥哥报仇，而不是像个怂包一样的只想着眼前的利益。老爷子动用自己的人脉关系，买通了一位官员，打算利用他的职权帮助自己找到约翰以及他的女儿。而眼前最快的办法就是发布通缉令，全城搜索。另一边，小娜将受伤的父亲带到一处废弃的房屋，可由于伤口的面积过大，失血过多，约翰却突然休克昏了过去。而小娜并没有慌张，打开导航系统，开始寻找附近的诊所。最终在他的不懈努力下，终于将父亲从死神的手里面抢了回来。而约翰醒来后，他第一时间让女儿去弄一辆车，因为杀手很快就会找到这里，所以他们必须尽快离开。好在跑得快，让杀手扑了个空。随后两人驾驶着面包车迅速离开了这里。但接下来的约翰并没有坐以待毙，他先是制作了一颗小型的简易炸弹，因为接下来他需要女儿帮助自己完成最后的计划。第二天一早，小娜来到了一栋办公大楼的附近，而他们此行的目标正是老爷子的小儿子。随后，小娜掏出了手机，拍下了大楼附近的安保情况，紧接着将照片发给自己的父亲。可就在这时，一名安保人员却朝着小娜走了过来，而小娜却非常淡定地装作只是迷路而已。安保人员并没有发现异常，只是赶走了小娜。与此同时，另一名安保人员才刚刚上车，可突然车辆瞬间的进入车库后，约翰毫不犹豫地将其放倒在地，紧接着又来到了保安室抓了一名保安，并威胁保安输入了电梯密码。约翰顺利地乘坐电梯进入了办公大楼，而外面的女儿脱下了背包，并点燃了一枚炸弹扔进了垃圾桶里。随着爆炸声的响起，屋内所有的人员都不约而同地看向窗外。约翰却趁此机会大摇大摆地走了进来，来到了经理办公室后，下一秒便将枪口对准了他。随后他挟持经理走出了办公大楼，约翰将经理塞进了车里。将经理带到了一处废弃房屋，而经理不是别人，正是仇家老爷子的小儿子。原来约翰是想以此来威胁对方，并将对方一网打尽。他告诉女儿，这一切很快就要结束了，他要一个人前去将事情彻底做个了断。简单的告别后，约翰便扬长而去。另一边，老爷子收到约翰发来的危险照片，并且还附带着一段录音。约翰告诉他，你还有1个小时的自首时间，去坦白你过去30年的所有罪行。如果不照做，那么你的另一个儿子也会死在我的手里。老爷子气得血压瞬间飙升，但他并不打算向约翰妥协，也根本不在乎小儿子的死活，而是下令要立刻将约翰碎尸万段。紧接着，他们就锁定了约翰的所在位置，几名杀手迅速地赶到这里，但他们并没有发现约翰的身影，而是找到了一辆面包车。然而这时，约翰却按下了手中的遥控器，一声巨响过后，6名杀手直接被炸死了5个，而仅剩的1人开始寻找躲在暗处的约翰。面对杀害自己妻子的杀手，约翰并没有手软。另一边，小儿子不断地向小娜求饶。他表示这一切都是老爷子的主意，并希望小娜能够放过他。可这时电话却响了起来。此时的约翰孤身一人来到了老爷子地盘，为了避免留下后患，所以保护女儿的唯一方式就是将其干掉。此时电话另一头的小娜泪流不止，这也许是父亲唯一能够为他做的。此刻的老爷子也非常淡定，因为他知道这一天早晚都会来临。随后，约翰掏出了绳子，活活地将他勒死。与此同时，全副武装的特战小队已经包围了别墅。约翰缓缓地从屋内走了出来，但他并没有反抗，而是坦然地面对了死亡。也许只有这样，才能彻底地让女儿解脱。另一边的警方已经找到了小娜的藏身之处，并成功的将她和人质解救，小娜也因此被关进了监狱。但这一切并未结束，没想到小儿子却来到了监狱，他认为双方的父亲才是整件事情的罪魁祸首。
所以他动用自己的关系准备将小娜保释，但其实这根本不是他的本意，而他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小娜尽快出狱，然后将其干掉，替自己的父亲报仇。不久后，出狱后的小娜却主动的找上了他，但小娜此行的目的并不是为了感谢，而是要将双方的恩怨彻底做个了断。这次影片以复仇之名到此结束，我是冰糖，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